2001中国小姐香港区总决赛暨慈善晚宴在数码港商场圆满举行，六号佳丽曾舒雅成功夺得冠军宝座。曾舒雅称自己表现平稳，唱歌的时候也没有走音，不过觉得还可以做得更好。现职模特的她还表示，能够成功夺冠，心情既开心又惊讶，因为觉得九号佳丽李依然也很棒，机会很大。很开心啊，因为今天就是跟12位中国小姐一起比赛，就是我们今天就是彼此相处了好多，都有聊天。还有今天的九号，我觉得真的好棒，我也很 surprise 我拿到这个冠军，因为我觉得他真的有机会的。林丽除了担任大会专业评委，亦是其中一位表演嘉宾，为大家演出百老汇舞蹈。而歌手 GEM 则笑言自己永远都不会有机会选美，因为觉得自己个子太矮小。不过他自曝指小时候常常在家中扮作佳丽，要妈妈颁奖给自己。小时候就父母没有叫我去选美，可是我在电视上面如果看到选美的一些节目的话，我自己就会跑去那个厨房，然后就拿一个碟子出来，然后就叫我妈妈给我，然后我就装作自己就拿奖了这样。所以小时候是很爱装自己去参加选美，然后拿奖得奖这样子。